湾持续走下坡，也就是说实际月薪超过5000需要交税的人数才6400万，只占总人数的5%左右。希望台湾被统一吧。一人既出，驷马难追，我来帮你圆梦。他就是对自己的无能和对自己贫穷的现状，他要迫切找一个发泄的通道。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中共国是山寨大国，相信这是公认的事实。而最近小米集团呢，推出了一款 SU7 的电动车，那它的价格啊，从21.59万到29.99万人民币不等，根据它的配置啊，有标准版的、Max 版的不同而定。那换算就是95到130万台币之间。那但是啊，有非常多的中国网友指出啊，你这小米的分明是抄袭2020年保时捷的 CS 车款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对比图，除了车头灯大小与车顶上的黑色凸起物之外啊，基本上没什么区别，对吧？啊，当然了，还有 logo 了哈。但是啊，或许有人觉得，这个对比图啊，可能不太准确，说不定也没这么像。OK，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影片的重叠对比图。哇！这个一对比下去啊，就非常的暖心啦。这肯定是保时捷在2020年穿越时空到现在的2024年呐、抄袭小米的 SU7， 再回到过去先研发出来，所以在时间上看起来是保时捷先发明。但事实上，德国啊，他们当时空旅人呐，所以啊，严正抗议，请德国外交部道歉。日本偷咱们中国的樱花，韩国偷咱们中国的朝鲜服，偷糖葫芦，台独偷什么？中国台湾省领土，德国偷我们中国汽车的骄傲，难怪我们泱泱大中国都没有办法发展起来，气死我了！各位革命小将们，团结一致。而更暖心的是什么 ？SU7 的电动车开卖当天啊，突破了50000辆订单，但是隔天在中国的二手车平台上啊，出现了大量转卖 SU7 电动车的购买链接。我们可以看到其中一个粉红说，因为在发布会上看到说可以7天内无条件退单退款，所以当下我就下定了。没想到隔天要退的时候啊，发现无法退款，定金5000块、全部被没收了。气死我了，就是这款 app 害我的，他没有给我二次确认购买，确定购买吗？对，他也没有给我画手押、画手印，所以这就是赤裸裸的霸王条款，咱们中国人民绝不答应。看来贵国不管是人均烂尾楼、请客排场，都很爱做表面功夫，为了要去摆拍爱国正能量，宣扬中国的骄傲，支持一下哦，冲个面子也好。然后等新闻写完销量多少之后退单，或是摆拍完之后马上退单。既然爱国，你就给我买下去养车吧。中国人均破10万美金呢，你怕啥呢？在玩你的爱国心呢、慢慢享受你国家的高利息贷款吧。而且贵国流行的就是裸贷嘛，这个我不接受反驳哈。以后买二手车要去买真正的二手车，例如这款。我吃二手车，破二手车。太暖心了，贵国的汉字注音太牛逼了，果然是骄傲的中国文化，中国汉字。而最近中天不知道哪里请来的演员又在呛说台湾让他买不起房子，还是给中共统治好了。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影片。这我以前其实是支持民进党，喜欢民进党，但是我觉得台湾持续走下坡，这跟执政党有很大的关系。你看我现在都没地方住了，而且我对台湾，说真的，我对台湾没什么可以让我看到希望，所以我觉得我也希望台湾被统一吧，可能换个执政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但是起码有个家嘛，对不对？你看我到现在我家，因为我家没有自己的房子，对，那你看你觉得台湾现在这个房价，然后你看我们的薪水，你觉得我们年轻人是有能力买房的吗？全世界的年轻人都买不起自己国家首都的房子，美国的年轻人买得起纽约曼哈顿的房子吗？你们不要单单只看薪水税前的，你们要算一下，比如说我月薪6000好了，6000税后扣完五险一金，缴完各种的杂费、生活开支、吃喝拉撒，我剩下多少钱？你要把这个剩下的可支配所得拿去算购买房价的这个比，这才是比较准确。像有些国家它税很高，有些国家税很低，有些国家吃的方面成本很高，有些国家方面吃的成本很低，所以你单单看这个税前的薪水是没有办法去评价你不吃不喝几年买房，因为我们人不能不吃不喝，所以我觉得弄不吃不喝的这个薪水去对比买房，这是完全是流氓行为，完全是流氓数据。但是啊，还是得说啊，台湾高房价也是事实，没有错，但你怎么可以找一个税后薪资与可支配人均对比房价更惨的中国来说事呢？你还说要让他统治台湾，你让他统治，你更买不起房，而且你连地都买不起。我们买房是连地一起买，而我们贵是贵在地，因为台湾就这么大，而中共呢是没有买地的。
你是要租地，当然啦，租地的70年续约，他也是可以让你比较便宜的续，但最后决定权是在他嘛。那按你说的逻辑，你比较容易买得起房子的概念哈，你就有资格去统治别人。那你应该要让一些北欧国家来统治台湾，这样是不是更有说服力一点？你怎么拿一个更荒唐的，还找一个正在面临通缩与通胀同时发生的国家，房价惨跌，薪水也惨跌，上班时数还不减，还没普及落实真正的双休的中国，然后说要让他统治台湾，你傻了是吧？还说台湾经济每况愈下，台股都已经冲破多少点了，对比马英九时代冲破多少点了，而且蔡英文执政之后开放可以买什么零股啊，有点小钱就可以去买。讲一句大实话，如果你的工作能力跟其他的人的工作能力都一样，而你这个工作很容易被人家取代，而你在工作上又没有做出什么好成绩，那你是不是要用其他时间休假的时间去学一下你的金融知识，要怎么理财，要怎么投资，要怎么管理，诶，中美这个发展局势，所以我应该要买什么基金，我应该要买什么股票，日本发展局势怎么样，你才能赚到更多钱，用钱去赚钱，是不是可以更加速你买房子的这个能力呢？如果你单单硬靠劳力去赚，不好意思，现在已经不是30-40年前的那个世界了，现在很多产业都饱和了，如果你还做着很饱和的产业，然后不去学其他的额外技能，比如说2年前、3年前你就要开始学 AI 了，而恰恰这一批人跟那些说不要跟中国比烂的那一批人，那大部分是重叠的，也就是呢，他会先说，诶，我想被中国中共统治，他有多好，他也很棒，于是我们拿出数据跟客观事实打脸他之后，他又会跟你说，诶，咱们不要比烂，都是同一批人。而且他们里面有一个很奇怪的逻辑，起手式的，我以前支持民进党，现在不支持了，而且我现在想要被统一。诶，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在台湾不支持民进党或者支持其他政党，就是倾向于被中国统一咯？你们在打脸自己支持的政党是舔共了吗？记住啊，街头访问是代表这家媒体跟频道的立场，只要你不是直播的形式，那都是可以剪辑找演员操作或是事先蕊稿的。不然这样好了，我帮你出去中国的机票跟50000块台币在中国找工作的暂时生活费，你就给我去中国定居找工作买房，身体诚实一点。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些影片哈，千万不要相信网上的报道说送外卖3年能挣100万，今天下雨天我跑了10多个小时才赚200多，连午饭都没来得及吃。我们不是人，是牲口。闭嘴闭嘴大弯弯，月底工资2300，预言美国要崩溃，物价一看真他妈贵，天下尽在掌握中，晚上要看苍井空。现在人的矛盾是什么？他就是对自己的无能和对自己贫穷的现状，他要迫切找一个发泄的通道。天天键盘杠精，不挣钱就说资本恶劣，非得搞个资本家出来当靶子，骂完了一边借着花呗，对吧？给老妈看病一边骂他狗日的资本家，都是这种人啊。然后呢，说苹果比华为好啊，说苹果狗日的是美国人发明的。那你互联网是谁发明的呢？不是吧，姐妹，你一个月工资就5000，还是单休，这都能干得下去啊？你说你寒窗苦读10几年，就是辛辛苦苦为了挣这点工资的吗？我要是你，我听到这样的工资，我直接干，3000我也干，单休没关系。你知道现在月入5000是什么水平？2022年高校的毕业生现在平均签约的年薪是65507块，也就是说平均月薪5000，比去年下降了12%。但是我告诉你啊，现实一定比这个更惨烈。2018年我国的新税法实施之后，个税起征点从3500调整到5000块，纳税人数从1.87亿降到了6400万，也就是说实际月薪超过5000需要交税的人数才6400万，只占总人数的5%左右。好了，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关于他说的买房。我们来看一下3月29号山西大同市恒河世家烂尾楼10年不交房，开发商一房多卖，这在中国还蛮常见的，我一个房子卖给好多人，最后不管这个房子有没有烂尾，最后交屋啊，让他们这些业主去互相批斗，去互相厮杀，而这些业主都在维权抗议。你这么想要被中共统一，是不是应该去多看看，去推特上多看一下，每天中国各地起码发生到3到5起啊流到外网上的维权抗议烂尾楼的影片，而这单单只是烂尾楼的部分，还不说其他生活层面的抗议跟维权。而也是在同一天3月29号的江苏盐城中南城一样有抗议烂尾楼的业主。接下来要分享的也还是3月29号同一天发生在河北的衡水，那这栋啊是华泰丽景福苑烂尾楼。那下一则啊也还是3月29号发生在甘肃天水，这些烂尾楼业主们纷纷抗议，比较惨的是他们也被打江山了。你看短短一天我就找出几个了，
3月29号的前一天，3月28号，广东汕头市洪洞村闽那集体包围了当地村委会村干部。在1月份的时候啊，当地村干部、村委书记集体霸占这些农民、这些居民的宅基地。那这个事情啊，其实天天在中国发生。还记得3年多前，孤独的苍蝇这位跑来呛我的小粉红啊。最后他家的宅基地也被村干部给抢走了，而他爷爷还被打住院了，只赔了1点医药费。但这个小粉红啊，还是继续爱党爱国，说他家被共产党的村干部抢走，这跟他爱党爱国爱中共不冲突，还是继续想要统一台湾。所以啊，请这位受访的台湾人啊来私信我 IG， 我肯定在这里承诺发誓，我帮你包单程去中国的机票，再给你50000台币去中国找工作的缓冲生活费，祝你职场上叱咤风云，当上高富帅，迎娶白富美，走上人生巅峰，登上统一台湾的高塔啊。附加条件啊，是你不能回中华民国的台湾工作以及长居。你可以回来1-2个礼拜看家人，没有问题，但你不要长居且留在这里工作，因为这里毕竟环境太差了，对吧？你要用身体去说话，而且你必须要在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国共产党实际控制下的领土工作买房。我一定要说得非常清楚，不然他肯定会跟我玩文字游戏，一言既出驷马难追。我来帮你圆梦，你不要说50000块台币生活费很少，换算是11363人民币，你这个数字拿到北京是他们2倍的中位数薪水，是北京最低月薪2420的 4.6 倍。而且中国经济这么棒这么好，党还会送你房子，中国工作一定是非常的好找，一个月给你找工作可能给多了吧，你去那边可能5天就找到了，对吧？今天影片到这结束，喜欢这点我不相信一定要帮我放手，我是八，下期见，拜。